您好，今天泰国房地产投资者带您参观一栋2层独立别墅，家具齐全与装修好，华欣最美丽最豪华的地方，地点三摩山巷华欣区华欣县 Prajurit 坎府，离华欣机场和华欣第2医院仅5公里。亮点，这栋房子是用心精心建造的，面积为1赖2安80平方挖，使用面积1500平方米，有4座主要建筑组成。主宰位于1楼，有2间客厅，1个多媒体室可供看电影，1间大厨房及餐厅和1间带浴室的浴室。2楼是大型中央大厅组成，适合坐下来放松休息。用来工作或玩游戏的小型多功能间和4间大卧室，2层多用厨建筑。1楼是宽敞的大厅，可容纳20多人，有1个小岛，非常适合在放松的时候同时举办聚会。2楼是娱乐室，可看到房子前面的景色。1层多用厨建筑，可容纳10人以上的客人，专为娱乐而设计的。迎宾室离房子不远，为访客提供了饮食，包括客厅、洗手间和厨房，设施齐全，适合各种用途。此外，还有室外停车场，至少可停放8辆车，泳池面积12米，可以说它的功能齐全，这样的机会肯定在其他地方找不到的。如您看到此视频感兴趣，请发表评论哦。